林妹妹，林妹妹，宝哥，那好啊，以后相处就和睦了。哎，妹妹读过书吗？嗯，尊名黛玉。表字呢？无字。哦，没有字。对，家里姐姐妹妹都没有，今天来了个神仙似的妹妹也没有，可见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宝兄弟，宝兄弟，带上，快宝玉带上吧，当心你爹知道。哎，我那边有个花种，把花瓣放在沙囊里埋起来就好了。花种，好极了，宝。好像天生的一对儿啊。哎呀，好香啊。哦，什么？老爷有请啊。归西的时候，让我在你坟上替你驮一辈子石碑。阴阳同庆，你说呢？你说这话呢？好，我也告诉你。哎，不要拦着我，不要拦着我，不要去。哪里哪里，我最喜欢听你唱的《百媚娇》。跪起来，跪子，我把畜生，来呀，把他绑起来。是，你。滚开！啊啊啊啊啊啊啊！
气不学好的孙子啊，算得了什么？当初如今是妹妹，你人大心也大，见我好像见冤家，你人类吞身为什么，你叫我不明不白想不透，为什么为什么不理我？为什么躲着我？我就是死了也要问个明白，究竟是为什么？你是气我呢，还是咒我？啊！气成这样，就是因为你不放心才病到现在，你要是多明白我一点，病不就好了？你咳嗽好点了没有？好得多了。哦，阿弥陀佛。在这发愣，想什么呢？哎，爸，大了，人大了，有什么好？明姑娘家里已经没有人了，她回去干什么？是了，从今以后，除了林妹妹，不管她是谁，都不准。输给你听。林妹妹，林妹妹，过来。宝兄弟啊，你怎么也不怕人家笑话呢？怎么连一点规矩都不懂啊？要温柔一点儿，你不害羞啊，新娘子还害羞呢。
爷做主娶的是宝姑娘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宝姑娘，宝姑娘，老祖宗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李妹妹，谁知道月老错把红线牵？天快亮。